小甜甜，来过来。哎呀，一个粉丝阿姨给黑米寄了一个大红衣服，哇，这个衣服好漂亮，给黑米量身定做的。黑米给你穿上试一下好不好？别咬，你带皮的，看我手上拿个什么东西都想咬，别咬了。吐了吐了吐了，来试穿一下。我的小黑宝贝，看看这个衣服，我看一下这个。哎呀哎呀，下去。这种衣服还有个帽子，应该是和小孩子穿衣服一样穿的。来，下去啊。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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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先把头套上。来来来来来，本来打算是过年给他穿的，今天先试一下，也是我的小黑米的新年礼物，红色的，起来，来，过来过来，咬，再咬，你看这个样子，咬自己的衣服。帽子帽子，起来，来起来起来来起来，好可爱，来来，帽子帽子，对，都漂亮。哇，真的好漂亮这件衣服，后面写着红包放这，这还有个小兜兜专门放红包的，我看一下。对，过年了，我家黑米也得收红包，是不是？不要咬我，老咬我干嘛？真的好漂亮这件衣服，他不习惯。这件衣服可能也只能穿上一个月左右。越来越帅了，我家黑米啊，尤其就配上这个红色衣服。行了行了行了，来来来来，哇，真的漂亮这个衣服啊！马上穿上这个红色衣服，档次高了一大截。别咬我，我想咬我腿。他这个腿哈，一边写一个发字，一边写个财，发财是不是？好了，咬自己的衣服，没穿过衣服，他不习惯，慢慢习惯就好了。躺在地上啃骨头，磨牙呢。刚买的新衣服啊，能不能爱护点？一会儿就脏了就啊！起来，来，来，过来！哦，脑袋动一声，不知道你疼不疼？这衣服，哎呀，脏了又。这小日子过得太好了，你一天无忧无虑。吃喝玩乐，来，给我黑米里面三个红包好不好？翻来覆去在身上找了一块现金，怎么了？别咬我！有我黑米走到哪里，身上都得装个现金，是不是？过来，坐下，坐下，坐好。这么看帅气多了，你坐好，我没让你吃，你坐好，数三下。一、二，头故意往旁边一偏，你坐好，没让你吃。四，我喊的四，坐呀，坐坐好，数三下，一、二、三，去吧去吧，磨牙去吧。啊，真的，每次黑米吃东西的时候。数第三下的时候，真的能把人笑死。他的头故意往旁边一偏，
让我故意以为他没有在看零食，然后就可以给他吃了。耍小聪明是吗？这个样子好萌，每次吃东西的时候。